吉星嘛，对啊。功课这边顺便学一下子，这个一个 style 的，正好是三拍这边，是不是三拍？对，是不是三拍？对。然后你学习的时候都拉没手啊，全部用这个 style。但你们练的时候是先一招一招来，这样看得懂吗？